这早来赶海就是好啊！你们看，一条多宝鱼，哇！我就看着是冲过来的，刚才它肚子是这样翻过来的，这条鱼知道吧？肚子是翻过来的，不活了是不是？哎呀嘞，可惜了，可惜了！这种鱼就喜欢钻沙。哎，看看，哎，还活，还活，奄奄一息呢，它嘴都动了。大家喜欢我们视频的，给我们点点赞。哎呦，开始播了，给我们点点赞，谢谢喽！啊，垃圾带走，捡了一条鱼，垃圾也要带走。哇塞，这什么情况呀？你们看，我这刚来呀，我的天哪，这什么情况？哎，这还有蛤蜊，哎，还有没？哦呦，来，快收，快收！我这刚来没多久，我从礁市区过来的，这么多生蚝呀！这还一个大面包蟹，哎呦，活的，活的，活的！我的天哪，今天这是要发财的节奏啊！你看这大肉，这里边好多肉的。这猫眼鲈没有钻的，这不是重点哈，重点是有好多朋友问我这个是叫什么？你看海边好多这个，其实我也不知道，但是我每天来赶海我都能见着。你看这东西，有知道的吗？可以在评论区里说一下。决定把这一大朵海凉菜给采了它。你看，回家做个凉粉儿。哎呀，根儿都让我拔出来了。看没？回家做个海凉粉儿，很好的。现在这个东西做海凉粉很贵，你们知道吗？这个石头底下全都是货。你看，刚才因为我翻过了，全都是小螺。好多呀！前边我发现了好几个月亮贝，你看，哎，有肉吧？应该，看样子是有肉。这还有，先收了再说。哎呀，3个，还有吗？你们帮我看一下。一堆蛤蜊，这应该是一小窝，因为这个地方啊，水流湍急，一般不会有一大窝。你看，还真是嘞。底下全都是石头，你看。大家在海边发现这个时候一定要给扔了它，这是卵，这是成千上万个小的猫眼鲈，就给放在海里它就活了。下次你们来抓它的小孩呵呵。我又发现裙带菜了，哎呦，这是2根，哎呦，你看，这是长在上面的，还有螺呢，这是，哎呦嘞，你看，让你们看看啊。这是长在上面的，有好多人老是说我扔的，我扔的，这都是长在上面的。你看，长在石头上的，看直接就能拽出来吧这个石头。哎呦嘞，看根儿，看根儿，哎呦，那些人老说我扔的，你们发现不了。哎，这又一个猫耳螺的卵，那个猫耳螺的卵还有一个，你看这周围肯定有猫耳螺，又一个猫耳螺的卵。哦，你看，嘿嘿。哎呀，这个我要给它扔海里，一会儿先放桶里，这个就不要了吧，最近收获太多了。舌头吐出来的，给它埋一埋。哎，不懂的人光把它给扔了，阳光给晒住了就死了。这个我给它埋一埋，把这个石头翻起来，一个螃蟹跑这个石头底下了。是一个花盖，哎，看没？看没？哎，还可以个头。哎呦，不好抓了还。哎，漂亮。哎，去哪儿了？哎，在这儿，漂亮。哎呀，不漂亮了。哎呀。又夹着我了！你看这个螃蟹太小了，要不放了它吧，老是夹我。石头底下螃蟹太多了，又一个螃蟹跑这儿了。你看，这个小，还一直转呢。走吧，哎，看这个有没有啊？这没有吗？这个大石块呢？哇塞！这么大的螺，哎，你看看，有大螺，没螃蟹。来晚了，都涨潮了，你看，
可惜我运气好呀，这个大草垫子鱼在我们这儿叫。哎，这还一个将军鲍呢，草垫子鱼。我来收获这么多海鲜了，你看有海螺，还有蛤蜊，看没？大蛤蜊真大呀！哎呀，这个回家炸一炸好吃啊！哎，挺贵的。看你螃蟹没？哎呀，哎呦鱼！大家喜欢我们视频的，多给我们点点小心心，谢谢喽！回家给牛牛炸一炸。螃蟹看没？看，有螃蟹。我又来，挺凶的，有点小。我又不要你了，跑吧。我八爪鱼都露着头了，你看，你直接给我出来吧，直接。这又一条，一个大石块周围一边一条呀。再来个大的螃蟹就好了，又一条大的。哎呦，草垫子鱼。哎，你看这个大，比我手掌大多了，看没？这里咋这么多海螺呀？那还有一个鲍鱼呢。对了，我跟大家说一下啊，来礁市区赶海一定要穿水鞋，要不啊太危险了。你看这些东西都好锋利呀，希望你们多多记住我的说的，对你们很有帮助的。为了你们的安全，听我的就没问题。鲍鱼，我发现大蛤蜊了，你看这个头真大呀，这不山水画吗？真漂亮。哎呀，这蛤蜊既漂亮还好吃。哎呀，被我给发现了，谁让牛牛喜欢吃呢？对不起，我把你们给抓了。你们要怪就不怪我啊，怪牛牛，因为他喜欢吃。没了，这里发现鲍鱼了，3只。咦，还可以。你们3个什么关系啊？你们是一家3口吗？哎，对了，还有一个问题问问你们，为什么鲍鱼你看这个地方都这样啊？你看一个小孔一个小孔的。这个也是，看见没？有知道的吗？很少有人知道。把鱼又一只。哎呀，来吧，不活了这个有没有？没有。有没有？好像不是。这段时间这个裙带菜可真多呀！你看这梗也挺好吃的，你看全都是。突然出现这么多海边，每年啊，它到这个时候它就出来了，好多，还有好多小辣螺呀！居然还有朋友问我，哎呀，这么小你就抓了，这么小你就抓了，破坏海洋资源！哎呦，它就长这么大，知道吧？它跟海螺，它虽然长得一样，但是它不是一个品种。经常看我视频的肯定不这样问我，就那些偶尔看看我视频的。哎呀，我都赶海，我都讲知识跟你们，我太冤枉了。这里又一条草垫子鱼，你们那叫啥鱼呀？你跟我说一下，我长知识。你看，把这个皮这么一扒，裹上面，就一煎，味道腾一下就上来了。要涨潮了，发现2个鲍鱼，还挺干净的呢。看这密密麻麻的，这叫什么？你们肯定知道，你们我就不说了哈。这里又一条鱼，小鲅鱼，我之前捡到过，还吃着东西，你看，这吃的什么呀？哎呦，都消化了，这是。哎呀，小台鲅，我们叫台鲅鱼哈，好吃，收获还不错。涨潮了，看没？走了，都到这儿了，这么深，你看水。